由澳門緬華總會主辦的第12屆世界緬華銅橋聯誼大會暨第28屆澳門緬華潑水節歌舞表演晚會，18日晚7時半在三盞燈圓營地盛大舉行。特邀緬甸著名歌手朵西及緬甸藝術團專程來澳獻演，吸引大批街坊、緬華鄉親及緬甸僑胞到場，現場洋溢濃厚東南亞節慶氛圍。澳門緬華總會常務副會長蘇慶輝致辭歡迎各地來賓及緬甸僑胞朋友共慶佳節。今年很榮幸邀得緬甸歌手與藝術團送上原汁原味傳統歌舞，期望豐富節目為多族裔匯聚的三盞燈小區增添祥和歡樂，講好緬華潑水節故事。到多被流浪把不累，所想有也体面也有样，真的好，也想带不完。